PCT 滤芯亮红灯需要复位。首先我们把进水关掉，把3通球阀关掉，打开龙头，排放压力。此时我们拔掉电源，更换滤芯。重新上电，我们可以复位滤芯，长按复位3秒钟，再长按3秒钟。PCT 滤芯复位完成。打开3通球阀，此时机器正常出水。龙头亮蓝灯。